来了，回来了，哎。就那个啥，12块钱。干啥这是？买豆腐的，上这儿来整颗木瓜来了。哎，来了，哥来，在哪儿整块来？在哪儿整块？说，你写脖懂吗？3块。快吃这个吧。你听我的吧，哥，3块钱这是够扛价。25块钱，25块钱。不用拿咸的，吃不了。来15。来，在哪干？新的，嘎新。12、13，再拍53，再拍52。你看要哪给你？来，我给大家看啊，不要滚，拿去。今天这滚啥都没人乐要你。你吃亏，吃不着。这胖不？到这儿把骨头不要是吧？不要就12块钱。不那么贵，刚啥玩意儿就来了。这烧多少钱？140啊。这马上就来一局，花点多吗？这个13，再拍5，不带拍5，12块，是新的，刚整来。不带拍5分钟，要多少？很多东西正排骨拿去。今天我排骨都拿去，不那么事儿。这一条条的啊，挺重的。5.6，哎呀，一是吃，你知道吗？一吃钱儿有点够不着。有点吃没事。上。哎，有个等下行。行，100斤。我称一下，112，给我110。你搁哪鸡都干啊？我这砍5个鸡。来嫂子，你要啥说？这我们嫂子来了，这你行了。这啥子？什么？也不要骨头。他要骨头，他不要骨头，他就不贴那嘎了。哎呀！比他妈一个人强。微信收款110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老板下次再来。不转向的，看过怎么样？这样来，2根，这不要开锅，带着吧，12块钱。啥呀你呀？这车呀，你照着嫂子，这脑瓜天上地去了。吃不起，嫂子，跟他吃不起是吧？来，明天跟着我，天天让你吃排骨。你这个小手，来100块，咋样？把我嫂子长那么漂亮，我得多给点。别吹牛逼的，哎，饿你完蛋了！你说嫂子管肉都吃不起啊！他排骨就是嘎一点了，完全现在做什么？做的，哎呀，就嘎一下一做完事了，要回家还得做。哎。哎呀妈！我就不吱声了。
手里了是吧？哎呀，这么哥，这我哥这点话，我告诉你说的真好，你呀，你应该说8个心，你这是货。这套上搁那儿吧？这俩呢？啊，这俩呢？嗯，快捡你套。别两个。啊。你跟兄弟学学，跑了半年我都给他整出来。宝啊！那你没电两套还高？合车。12、13，这带排骨13，我的排骨全12，排骨18，是吧？我把结了就12块钱。你要吗？要我给你嘎一块，不要我就结了。还是结的吧，结的多卖钱。哎，干啥行呢？来，一会儿肉来，行了。哇，要哪都中。你说你要这个中排，你是要中段，你是要哪吧？你说了算。是，赶紧，赶快，这手刚杀完，放心。哎呦，这才正事儿呢，要挑白的你就不要了。跟你说12块钱，这才正事儿呢，正事儿不就这样。这么专业挺棘手。我操了，你来了啊！看还有个，行，气了，我打的。这金币不写啊？有吗？没有了，卖净了。这个刀也是个味儿了，8块。这个猪差点丢了，昨天捡的这个，卖多少钱我都捡的，都已经丢了，让别人给我找回来了。登记收款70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老板下次再来。爷们儿，你搭块中吗？哎呀，我想要刚才谁回来这儿嘎，要弄着，你听我的，把这儿嘎起来，把肚囊拿起来，给你上边中吗？我要不多少？那要多少在这嘎巴来？要多少？我要一份你现在搞的。我这个胖，这猪你要在项目中呢没治了，这样猪就可以了。我看你12块钱。这块正好，来，哎，要多少来？再说爷们儿，说你呢？看这胖的还看呢？那再享受你不用买了。说今天是最胖的猪了，还受雷，这么肥了还受雷。哎呀，来了，来吧，这好，这玩意儿，看骨头呢。这块好，小龙了，这块是这给你嘎成个火箭了，知道兄弟？多少钱一斤？12块钱。这排骨也那些钱，来160。有点好了。哎呦，我不给你这个呀，你给我嘎，我都不敢给你那个，来，连给我提溜吧那。我都不敢给你那个。这块舒服。那感情这都带着骨的，这心肉皮啊，摸着还滚热呢。这拿着手烧着呢，放心吧，这样子了。嘎30-40年了，没少嘎溜。嘿。我就懂你们，这么多。上这么来找我，上这么找你不中吗？多给你点啊！这句话好。今天没啥做，啥都老。那是多少年了都。
认识认识。是，我那这连没了。哎，你看抢个你买那个大胡子网了哎呀，来了，小媳妇儿。哎，给他找，给他小媳妇拿。我来，给我来多拿拿。小媳妇儿，你傻呀？这是里脊条了，喊我干嘛？来，我家都切不了。我能切。你找这个爷们儿不中，连个不着都切不了，你找他干啥？我找他那个远的不能。我不要他们，你够称了，你个笨死啊！笨死我！你就跟抠五似的，明天抠大发抠到手了，你给别人了。中了都。微信收款55元。一分没给少给我，还整我个超重玩意儿，你这大活干的啊！我少要就不超重了呗哈。这猪这多沉呐，400多斤，跟我手提个肉跟玩一样。他干别的提出好肉。哎，干30年这玩意儿，多6块。有6块有点笨。二哥，他们都不干了。下雨，还下雨。都不干了，就我这小手干的。你离家近了，出溜也到家了。有钱都不干，就是我这没钱人了。有一半半有卖吗？要哪一半？这再要一半那还有完了，这一个都你要这一片都没多少，6块钱。那些多少斤了？10多斤，这都10多斤一片10斤不错了都。啥一个？啥一个？这都，我看这天毛挺大鲜呀。这当鲜啥？回去没意思了。瞎呗。这65块钱。我不要那个。不要你要别的。这玩意儿。你瞎卖呢？这小烤放3块钱。这就3块钱，买猪还9块钱呢，要吗？3块钱。买菜。哎，今天啥都少，因为啥这下雨都怕下雨，待会儿又哗哗下雨咋整啊？我这不杀了，叫人不动。还钥匙？是那个吗？算了呗。3块钱呀，吃啥呀？大白菜多少钱呀？我社会抢救素，我这咋干大白菜了？这家也得400多呢。不是这猪昨天跑出来了，新啥了？可不新啥？跑出来了之后，街坊地那个老太太问上耿四抓药去，哎，那有个猪哎。赶紧进门口的，往那有个猪，还拧着的，说秧歌还喷着字儿呢。那个谁说的？耿四说你把猪丢了吧？我说那个没有啊。哎呀，秧歌喷个字儿，这有个猪。我操的！我说我看看去吧。哎，真是我的。到那一看没有了，没了到那儿。这大门都1块啊！这不整大门呢吗？把那大门我给他那个扒了，我又扩大门呢，没呢。卖完了都没喂吧？啊？卖回去都没喂吧？咋的？我一顿。在那干喝多。是1不中吗？中干块1多少？要多少？60多是我的样子。快赶紧说，卖给你块得了。
你要不然真不卖。骨头你不扔过去吗？你不要骨头啊？不要，不要骨头我还多卖钱呢。是不要。要多少？到这儿中吗？从这儿吧。哎，还得挤。你整到哪儿我扎到哪儿，我这人听话呀。一会儿就来雨了，卖不卖咋整啊？不卖一会儿卖不动咋整啊？哎，我来了，就来两刀。就现在找对面都知道卖着了，这一份了。那是呗，75。请问你这整点价太多。你看了吧？这大哥这还忽悠我了呢，还让我给你涨价呢，不然我价没涨还掉档了，这活干的。大哥，你这现在也好，你记住了。对了。吃猪肉啊？我没买菜，我就买点肉。啊？啊，我就是说了，66了，你这不早呢？现在60了。你是觉得身上哪个大家？不是，就是那个保安的。保安的蟹，就是你看放着去打子啊，他就家去啊。你是通过那个他是水泥呀，开的保安，打上你自己我吃了，臭的皮都。要钱包？后期好吃。哎呀，好肉它不带硬的，饭是硬的，它就不是好肉。咋的？他整你了啊？微信收看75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老板下次再来。人家不管那些事儿，不懂钱不管，人家不归人家管。走，人家不归人家管，一个保安谁管你值钱呀？不丢钱啊？这我几省的钱，你管我，你先把管的，你打的，我是帮个忙，对的。没有大堂经理，大堂经理没在这呗？啊？就要经收入。那我和你多少钱呀？多少钱？看你这好了，30。哦，这边有个收入。这个收入我也不能和你收入也不用呢。他不要。他这维持秩序，他是啥呢？你要不偷东西，没有偷东西的，他得进行检内。至于别的他管不着，那是烂管的事呀。大堂经理管的是他上这瞎管就不整人整。你要啥？你要啥给啥？带着卖重是指那个体型也重，带着13，那个12，这儿给你当件嘎重，大骨头13，小点都行，嘎巴今天没几个小肉的，都没人干。来，志华，要点。欢迎老板下次再来。哦，那边跑疯来了。不对这买的吗？哦。不懂了，那这些那是纯的，啥他也不懂。我操了，这季师傅来了。季师傅一骂的干股活，那个疑难杂症活、小活他就敢整。对，他都不敢挣，他都不想挣钱嘛。上一天没天吃个冰兄弟，怎么讲多少？12块。你看几行也是个味儿。那个色，那你那肉啥时候都是那味儿，啥玩意儿？都是那个猪那个味儿。还出改出海鲜味了，那就是肉坏了，那能吃完？来，走哈。七八八斤的。哪块瘦的？这是最好的，最好的鹰嘴嘛，最好的。对啊，回家了。卖完他们没反应过，他妈回家了。对，他们还没来，他妈。走了，回家了。天不好，这玩意就这样，你整不整吧？你待会儿不得啥样？啊，
骂人家说什么玩意儿？他们家还热水是吧？来块花，来，这我来块微信收看100元，谢谢惠顾。你光根我也跟着呢，你跟你跟着中，我也不也照样跟着吗？上去了。来70。现在是跟的是最牛逼的。现在说是没人管，你吃饱全家不能。这不来一块儿，玩儿都可以游泳吗？有，来吧。啊，这个有屁屁，好的厂，这都是石油，是南溪的吧？早先吧，这是有这些。给30，腰子有吗？腰子，我的妈呀，腰子！微信收看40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老板下次再来。老板啊，3个菜。有点大。中，就2根吧，有多少算多少啊？这往下付。手大点，小点就没有那么大成本。哎，这多好啊！微信收看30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老板下次再来。这帽子多好！这帽子看啥呢？老妹子，你瞅着，你看这生意。咱们也得给你写那个呀。啊，要比赔钱，我照你还是不行的。他他妈你快12点，我请爬床看看还下吗？哗啦哗啦的，这个线不小呢。下11点多。选地之类的这些都行了，种地是没啥问题了，没啥问题了。现在种地还少，你看，除了太阳就不干的了。不这样咱就不用了。就把我这地种啊，还有地呢。啊？80。转点，要多少肉？有个回的。好没？85、13，给50。85、13的。这玩意儿你太瘦了，还真不好吃呢。微信收看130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老板下次再来。平台预报经过的快去了的。这个10块，这讲究吧？这和你12，你看讲究不讲究？那排骨和你12块钱。18，骨头12。你说点啥吧？来2根中吗？30斤。11。我去干啥呀？看我这嘎这根肉好不好？吃吧呀！我就妈呀！哎呀，你这还往上喂，不是还往他妈瞅这五花肉，就是好，真好这肉。来70块钱。哎呀我的妈！我是钱不够，你妈真就妈真。来，好了，70。不要。哎呀，这老太太呀，可没法整了。这老太太呀，真是，哎呀，嘎一根里头，嘎完，他现在嘎一根10块钱，你拿着。他寻嘎这多少肉呢？10块钱保证的。你拿这份吧，他刚嘎下来就和你12块钱。
啊，那你不要排骨，要这个来这块吧，看别那块贵火花挺好的，你别来这块。这70块钱。还有嘎起来招呼呢，招呼是钱多。多好这个。那这阵刚打出的，这一直嘎出来。这块肉是不孬。来大舅，啊，今天卖的，哎呀，谁给我打电话了？你姑娘？啊，对，我打电话干啥呀？让你买100斤肉。买点儿，快买点吧，他真给我打电话了，让我给他留上。留了吗？留了。那给我那个干点儿，那是多少钱一斤呢？你说我要排骨带肉的，来排骨的肉，你给我12。那给你打一块。哦，你来一块。他昨晚给我打电话，他说得要1个斤。咋的？就是好，没现在来晚都没了，变鲜了。那给他留的。好，搁那里。大骨头多少钱一斤？12也是1个钱儿。大骨头哎，都给你吆喝吧，就这一块吧。排骨就中了，别吃那大骨。大骨头太长了吧？哎呀，排骨都给你了。吃干啥呀？你就那么多钱？你这个没地方搁呀，你看，漂亮，这讲究。大水一来，我都不知咋整了。你根本那个啥了，这太多了，我这不太看了。你瞅这五花肉，快拿了快。这多少斤呢？没多少，我给你提提得了。多少？我这少点的吧，大你给造起来。你提提。肉倒是中。哎呀，这我卖这玩意儿你也知道。你根本不那个啥了，连那么大手滴血都没有。那你猪血没有没办法呀，今天还没有呢。你啥的猪的猪血呢？哪次就卖净了？这就卖净。大家伙真可怜来。这都给我提的吧？这嘎成小条中吗？对，一块一块的。这5花肉的精神。精神吗？嗯，太肥了吧？挺肥呀。这12块钱。大骨头。那个啥，他问我那个来了，他问我多大猪，咋样？大妹子。我给你留了，你给你留了。还有不有人了吗？没人。哎呀，那这肉哪去了？肉都没有了。我给你。那个排骨他的。我们来晚了，你让冰箱。我正好买1溜。咋弄的？他咋弄的？我买了1溜。还给我点的。你看这最后12。那咱我上那啥呢？你买那个啥？你也吃那个肉黄？你要搁这吃吧。不是肥肉，要五花肉。大骨头不要了，这没热了那个，买多少？对多。留了。上次留了。我还卖给你。留了吗？咋的？不要这个回去了。买排骨，他也不会买。你要干啥？哎呦我天哪！你别管，280来。非得给我整，非得整你就整这。他非得给我整这个呀。对，哎对了。我卖肉得你说算呗，大姐。别，我不要。不要，你别给他。上个集我没告你吗？我买那个230的。对，哎，这好行。这个炖吃了，正好这几肉有活。哦，那是最好吃的。走吧。12块。哎，别忒小了，别忒大了，中了。哎，这漂亮。这你妈的，还挺好看，不要半拉。找你们吃完了。那这还忒大了吧？我那辣白你这半拉猪没成功，来。你哎呀，别好吃啊！好吃我拿去。啥玩意辣白？大晚上对吧？老李腌的，我不吃那玩意儿，他不愿意吃。那我就下午那个啥，哎呀，今天冲水。我这个肉慢慢吃吧，啥玩意儿？
好有，好。谁得给多少钱就要多少，给你办事儿你也要。然后这个嘎一下，给东西要东西。我意思就你精呗哈。我哪有你精啊？人买点肉都傻了。我哪有你精啊？把我精想干你了，我没你退钱，我是真的呀。哎呀，你看咋了？你那钱儿排骨头给我们呢？还要那排骨头？我想要一块够称，嘎点全是我。人家妈兔子吓我粉呢，我是。你买这些肉啊，我给你解释解释，精品中的精品，真好。人精啊，买个东西精，100块钱。多少钱给我的？你看我好数着。你拿到美国出，你得给我100，别说在这儿。哎呦我天！哎呀，这没有占便宜的那个啥。没有占便宜那个说，我钱花不了，我憋得慌。你这么说得了。啊，够一块。铁锅，嘎一把在小哪？嘎一半。我这嘎子都想要，但是我不想要这白哪种都说话。说话到哪儿？这个地方是什么？这有啥呀？这有河南呐。都弄下去。那没有了，到哪儿？完了。就这一嘎达都想要了。哎呀，哪有那么嘎的？你咋嘎可不得这么？还你说咋嘎？干啥吃啊？要不你就整了。你们俩还急来，我不要那么大。236。我不要那么大。你不要啊？你这嘎我不卖了。我挣你挣不着。我不卖了，不卖了。大姐，你这茶忒好，我这样嘎肉你再不要，还电重嘎下来呢，我的天哪！230。236。230加100，330。统230，这个136。136这些肉。哦，那就一共给230。236。给你330，我不要，出家人不贪财。不行啊！你别看你有钱，你花不了，你在这儿。235。再给。再给。他说这老板下期再来，好嘞。这老板不需要你来了，肉不给了，就这么玩。那大姐买谁？他说我不装，他有点要啊，对，这个行。奔着你来了，你咋的？中，你说了算。哎呀，哎呀，又奔着你来了。哎呀，这讲究，谁上我这来了？讲究吧，讲究。兄弟，你讲究，我也讲究。我愿要兄弟要讲究。哎呀，他都做了，我要讲究啊。别看我人长得不好看，心还比较好。好看好看，你要买多少？年轻时候那也是包包的。现在不中了，下架了。我过了，现在下架。买多少钱？买400多的。帅，永远都帅。哎，我看你俩离那么多了呢。我他280，我230，你400多，我的天呐！哦不，他这还有人。我没有开店，我买点啥东西？我想着肉这些吧，都香着呢。我昨天一看，他家里头那瘦肉烧，昨天。哎呀，来80。我绝对大方，我告诉你，你89块都不给我，你说我都不吭一声，咋的呀？是吗？是走。来82.5块5，给我80。尝这1块钱都攥出汗来。干这个，这个啊，是这个前边这后勤喝奶都是后勤，就他来。啊，我可不要那些，我就要50块钱的。要5块钱，我给你。没有，那啥，我要多少钱都奔着你来。等我再给我个袋儿吧。啊，我拎不了这。能。再给我个袋儿。打那回你一讲究，我就记住了。微信收款80元，买啥讲究？谢谢惠顾，欢迎老板下次再来。你看人多讲究，50块钱得了。你看一秤，就是立着，看人家多给点。我家有秤，回家一摇啊。对兄弟讲究，最底下的对兄弟讲究，他保证够。去了你就老沉，就夹子那个。要报50。我说实话吧，是不是说实话吧？去了你就是他，
他还没我讲究呢。对，他那你比他还讲究。他连话说不明白，我要说一句，他一句他都说不了。那谁那样？那谁我告诉你，我叫他拿书念，他都不赶我说的快。我就气了他心情也是，他就是说不明白。对，他是插不成脚，他倒不出来，他卡住了。看了没？咱这我这插不成脚子，成了一手突然就造出来了。我愿和你说话，咱俩体型是一样的。那回的这个呀，一样的体型。对，好，哎呀，嘎着我。哎，兄弟，这块套个咱俩这赶上相声了。咱俩真是。哎呀，这在早前这拜师学艺一下，咱俩真是一副好将。老陈那然后一着急那汗就别说。哎呀，那就别说了，汗流浃背，一看这个心呀。哎呀，那家伙老胡，那一着忙那屁股尿流的，真是呀。他虚，他没那个劲，他没那个劲，到我没法比。来，大哥，这个中吗？这个10块钱。我给大家看一眼，你不用回。哎，没事啊，你不要我也赖不上，就这肉10块钱值吧？你看看，你瞅这肉就10块钱。包饺子，你像他们没有血压高那个包饺子，我这血压高不敢吃，最多要点瘦肉。行。黄肉没有了，给这170万，就这样了。这是前膀后丘上梁，还有块豆腐，也就这完了。就这么干啊！就这么干，放心吃去吧，称平都买，绝对的好。